弟子规，圣人训，守孝悌，次谨信，泛爱众，而亲仁，有余力，则学文。父母呼，应勿缓；父母命，行勿懒；父母教，须敬听；父母责，须顺承。冬则温，夏则静；晨则省，昏则定。出必告，反必面；居有常，业无变。事虽小，勿擅为；苟擅为，子道亏。物虽小，勿私藏；苟私藏，亲心伤。亲所好，力为具；亲所恶，谨为去。身有伤而亲忧，德有伤而亲修。亲爱我，孝何难；亲憎我，孝方言。亲有过，间使更；而唔识，犹唔升。间不入，越浮间；毫一除，挞无怨。亲有疾，若先尝；昼夜侍，不离床。丧三年，常悲焉；居处变，酒欲绝。丧尽礼，祭尽诚；是死者，如是生。兄道友，弟道恭；兄弟睦，孝在中。财物轻，怨何生？言语忍，忿自泯。或饮食，或坐酒，长者先，幼者后。长夫人，即代叫；人不在，己即到。清尊长，勿呼名；对尊长，勿言能。路遇长，疾吹泣；长无言，退公立。骑下马，乘下车，过犹待，百步余。长者立，幼勿坐；长者坐，命乃坐。尊长前，声要低；低不闻，却非宜。进必催，退必迟；问起对，是勿疑。是诸父，如是父；是诸兄，如是兄。朝起早，夜眠迟；老而知，识此事。神必冠，兼受口；便料回，接正手。官必正，楼必结；物与理，拘紧切。治官服，有定位；勿乱顿，治污秽。衣贵洁，不贵华；上循分，下称家。对饮食，勿拣择；食适可，勿过则。年方少，勿饮酒；饮酒醉，醉为丑。步松容，立端正；泣心圆，拜恭敬。勿浅域，勿跛倚；勿讥句，勿摇髀。缓揭脸，勿有声；宽转弯，勿足灵。执虚器，如执形；入虚室，如有人。事勿忘，忘多错；勿畏难，勿轻略。斗闹长，绝勿近；邪僻事，绝勿问。将入门，问孰全；将上堂，声必扬。人问谁，对耳鸣；吾与我，不分明。用人物，须明求；倘不问，即为偷。借人物，及时还；后有急，借不难。凡出言，信为先；诈与妄，奚可言？话说多，不如少；
为其事，勿灵巧，奸巧语，为污词，使井器，切戒之，见味真，勿轻言，知味的，勿轻传，是非宜，勿轻乐，久轻乐，进退错，凡道志，纵且书，勿急疾，勿模糊，彼说长，此说短，不关己，莫闲管，见人善，即思齐，纵去远，以渐滞，见人恶，即内省，有则改，无加警，唯德学，唯才艺，不如人，当自例，若衣服，若饮食，不如人，勿生戚，闻过路，闻遇乐，损有来，益有却，闻遇恐，闻过因，直量事，渐相亲，无心非，名为错，有心非，名为恶，过能改，归于无，倘掩饰，增一孤，凡是人，皆须爱，天同福，地同在，幸高者，名自高，人所重，非貌高，财大者，望自大，人所服，非言大，己有能，勿自私，人所能，勿轻止，勿羡富，勿骄贫，勿厌故，勿喜新，人不盘，勿事搞，人不安，勿话扰，人有短，切莫揭，人有私，切莫说，道人善，即是善，人知之，越思勉，扬人恶，即是恶，疾之甚，和且作，善相劝，德皆见，过不窥，道两窥，凡取与，贵分晓，与而多，取而少，将家人，先问己，己不欲，即蓄矣，因欲报，怨欲忘，报怨短，报恩长，待彼薄，身贵端，虽贵端，慈而宽，世服人，心不言，理服人，方无言，同是人，类不齐，流俗众，人者稀，果人者，人多畏，言不讳，色不微，能亲人，无限好，得日进，过日少，不亲人，无限害，小人进，百事坏，不力行，但学文，长浮华，成何人，但力行，不学文，任己见，昧理真，读书法有三道，心眼口，信皆要，方读此，勿慕彼，此未终，彼勿喜，宽为限，谨用功，功夫道，济塞通，心有疑，随札记，就人问，求确意，房室清，墙壁静，机案结，不掩正，勿磨偏，心不端，志不敬，心先病，列典籍，有定处，独看笔，还原处，虽有急，卷速齐，有缺坏，就补之，非圣书，秉勿视，闭聪明，怀心智，勿自暴，勿自弃，圣语言，可纯智。